会不会是刚好又遇到同一个杰克啊？我在想。因为刚才没有那个挂飞的特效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有可能遇到上一个杰克，然后这一次他可能就会真的带金身。哇，我的位置好鸡巴、啊！哎呦，地下室这是在这里，还不错哎。干，不要再卡住了，八七的桶子。哎，真的哎，同一个。哇、哦、哇，这甩这么直啊！有，他这次有带防装，那他应该是带紧身。你有这样都不能弄你了，推他。哎呦，我在干嘛？哦，好险！然后对面的窗，然后再下一个石子。哦，金身！咦！哇，他开金身开掉了，血亏了。你知道金身有个缺点，先跟各位讲一下，他开金身的话，磁铁不管你是切相吸相斥，它是不可能会断掉的。所以我刚才才切那个相吸，就堵不下。没中，对，因为我比较早跨了。应该快20秒。啊 ，shit， 有人在修。Nice。打给你打给你打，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，够久了够久了。哦！大晕大晕，撞他大晕。诶、欸、诶、欸，不要吗？你要杀到救哦。直接跑，你追不追？不追。
哇，这个杰克如果就是同一个人，他要被我们吃两场了，真的。哈哈，他要被我们吃两场分数了。 呼呼，是要冲进来吗？嘿嘿嘿嘿，哇，四炮，哈哈。